今天吃了马排。奶奶多喝几杯，妈妈给个小红心吧，谢谢大家。给我块肉吃。这个辣你不能吃，医生咳嗽刚好不让你吃。哦，那我吃个一天2大一煎行的，有点大。等你好了，妈妈给你做啊。哦。给你一片。这个我现在是味。妈妈帮我整理一下。别动。